故事。怪不得，在我他每天晚上睡觉以前，我一定要帮他讲故事。我在想，这么小的床是不可能生小孩的。还有一个什么，好像袋鼠、大象，对不对？还有好幸福啊！好多小象在帮他拉那个毯，好温馨的感觉。偶像连环案。好友下班后找个地方去消磨，张大哥来，你喝喝酒。突然闪过一个念头，会不会有人来拽着我？各位朋友们，欢迎今天的特别来宾简长，掌声欢迎。喝一杯葡萄美酒，我坐在哈普里，下班我不要跟别人挤在公车里，台北的交通让人实在很泄气，不如找三五好友我来打打屁，哦，打打屁。打屁觉得很好吧？哎，打屁真的不错，因为公共场所的确很困难。来听听邓志宏怎么说的。如果能够把防毒面具放左右，让我拥有，让我拥有一点安心的感受。KTV 里不被纵火，不会的。哦，有时就老爸戴着防毒面具，用我完成的装备迎接这可怕的结果。是我啦！谢谢对手，哪都不要去，最好的下班回家。来，我们欢迎我们的好爸爸，好爸爸徐乃麟。没时间替你洗奶瓶，因为一天到晚都要录音，但是我可以利用吃饭的空隙偷溜回去做爹地，我可以下啦啦啦啦啦告诉你，其实我也善解人意，为 baby 我换尿片耶，只要不承认我是模范夫妻。模范夫妻徐乃麟啊，我看还唱出我们新鲜，到底该怎么样才好呢？下班以后在干什么呢？来喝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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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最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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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个家里他怨声载道，夜夜笙歌高高通宵，多少的家庭崩溃，这个教训要记牢，饮酒花钱破镜难重圆，回家去吃顿晚饭，小孩宝宝到那时到那时，家家欢庆乐陶陶。对吧，让演艺圈形象特别好的人到我们节目当中来。今天跟大家谈的呢是下班之后要有正当的消遣，所以请到的都是形象比较端正啊，尤其这么两位，对吧，都是我们演艺圈的辩护帅哥，我的楷模。你是好爸爸啊。说真的，你平常都下班后做什么消遣呢？说实在，这个结婚之后啊，因为家教蛮严的。我们来看看啊，徐乃麟在家里面是怎么样做个好爸爸，真的好不好？真的，哦，录影存证啊，开玩笑，真的。有这个有家居生活拍下来，哎，好不容易找到他在家，赶紧去拍。非常的忙，来看一下。在我儿子的房间帮他讲故事，怪不得。在我他每天晚上睡觉以前，我一定要帮他讲故事。我在想，这么小的床是不可能生小孩的。还有一个什么？好像袋鼠、大象，对不对？还有好幸福啊！好多小象在帮他拉那个毯，好温馨的感觉。哎，小孩子很纳闷，今天为什么要做这个？他妹妹，哎呦，打妹妹，哎呦，哎呦。
我儿子啊，这个处境很大，是是是，两个真诚，货真价实的好爸爸。哎，邓志宏真的今天请到他不容易，自己也很忙，好多节目在主持。哎啊，对，这我们都知道你多才多艺，现在终于这个钻石的灰尘磨掉了，绽放了你的光明。阁下这个平常这个空闲的时候，哎呀，他真是没什么消遣，他是玩人的，不抽烟，不喝酒，不赌博，而且这个回家之后就是琴棋书画，女朋友月色书数，不交女朋友，那这蛮严重的。你交过女朋友吗？是什么方面的问题呢？不是啊，你们刚刚讲这样的，基本上那观众一听就觉得这种人活着还干什么呢？对不对？就是啊，那这不够意思了。基本上，魔术呢，上了年纪的人，所以说礼拜天呢。也都是爬山比较多，很多记者跟在旁边啊，挖东挖西，挖一些可以上报的资料啊。那我也是，这个不知不求不拘啊。哎，那爬完山之后回家就陪乡亲父老享受一下表面张力。哎呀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哎，谢谢今天的几位，哎呀，非常精彩。哎，眼看了我们节目要跟大家说再见了。哎，也不能让你们那么快乐，现场观众也要快乐。现在进行我们的现金满天飞。来，我们都知道现在最流行到什么地方啊？到 KTV， 对不对？ KTV 跟卡拉 OK 有什么不一样？来，这位小姐，一个是在包厢内，没有包厢。好，正确答案，恭喜你。这是我们这个影片题，我们要请你仔细看一下我们的影片，好吧？来，请看。在机房里面的这些服务的人员，他们最讨厌发生什么事？谢哥，哎呦，正确答案。现在你已经答对两题了啊，1500块了，1500元。你如果答第三题，我们再给你1500元啊。全台湾是台湾是全世界 KTV 数量最多的国家，可是根据台北市建设局统计，台北市合法的 KTV 只有多少家？来。七家，你答错了。来，我们还给他奖金500元。其他谁知道？来，你说。八家答错了。还有没有？来，这位太太。十家，正确答案。哎呦，真的是十家。看到没有？台北市呢，事实上有好几千家的 KTV， 真的合格呢只有10家。所以我们中国人守法的观念呢，的确要改变了。好，对，我们现在来我们的爆炸。爆炸题，你看。30秒钟，如果答对的话，我们给你奖金10000元啊。哎呦。你走开点，想都不要想。他的眼睛好像眯眯一下就看到了，你知道吗？好，从来不看。来，各位来，爱神维纳斯后来被安排跟哪一个神结婚了？在希腊。爱神最后安排跟哪个神结婚了？谁知道？来，计时30秒，开始。来，计30秒。知道，爱神跟哪个神结婚了？你又打，宙斯不对。来，有没有？来，你说，快点。阿波罗不对。我们还有20秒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10000块，10000块，你说啊？丘比特是他儿子呀！哎呦天哪！爱神维纳斯没有来跟着结婚的，来，他没结婚，你答错了，他有结婚，9、8，有没有？来，你说，太阳是阿波罗，不对，有没有？来，这边没有，这是什么神？海神也不对，不对。来，现在告诉我们正确答案是到底嫁给谁？好，我们爱神最后是跟这个麻神结婚的。你都是。你口袋里根本就没有10000块钱。他是跟这个啊，大家都很熟悉的一个人，叫做火神黑匪斯塔斯先生结婚。你麻烦再念一遍，不要看又念的，再念一遍。谁？黑塔黑塔斯黑匪。给你念你都念不出来，再念第二遍。说真的，希腊这个神话故事很多，而且他们的神与神之间的感情的这个纠纷也是蛮多的，非常有意思。大家有兴趣不妨去读一下。好，那大家进到这边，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，大家收获匪浅。哎，休息啊，不要来继续收看我们的开口笑连环唱。